我是开场主持人大头，我来自周二的陈俊宪老师优势沟通口才班。我们今天是新庄社大的22周年校庆，但是今年呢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我们今天所有的表演节目内容都呈现用录影方式来呈现。虽然说是录影方式的呈现，但是我们所有的表演班级都非常的认真用心的来做准备。除了这些表演之外呢，我们还有强大的主持团队。我们的主持团队还是由我们的口才班与素人主持班一起来共同担。我们今天的表演内容呢非常精彩，有音乐，有运动，有舞蹈，有社团，还有一些传统武术的表演等等。相信呢，大家一定迫不及待想要来观赏这些表演的。那我们首先就热烈的掌声来欢迎第一个出场的表演，由快乐黑管班与享乐萨斯风班带来的表演。我们有请说书人连登宏同学，请掌声鼓励。你喜欢音乐吗？喜欢。有没有令你陶醉的歌曲？有。你唱歌吗？有。喜欢演奏乐器吗？喜欢。李白写的诗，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，花丛当中一壶美酒，但是自己喝有点寂寥。于是李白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，有了皎洁的月亮以及和你情投意合的影子，立刻就热闹了起来。有了同伴，李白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乱，他唱起歌来月儿忠实的聆听欣赏，不论他的舞步快慢或凌乱，影子都相伴共舞。新庄社大就像那花团锦簇，有许多美好的学习课程等着大家来截取。我们的同学如同月亮影子，和我们一起学习分享同欢。把李白月亮和影子聚在一起的是那一壶酒，而把我和同学们聚在一起的是这位热情、美丽、充满音乐生命的萧丽玲老师。今天新庄社大生日，就由我们快乐萨克斯风 C 班和快乐黑管班带来两首歌曲祝贺。第一首歌曲是周杰伦最新的作品，轻快优美的拉丁风情。歌曲一上架，网络平台速度宕机崩溃，全世界都疯喝这一杯鸡尾酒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品尝这一杯 Mojito。